Lisa 刚刚装满货物准备出发，就发现公司大门被一台蓝色卡车完全堵住。很显然，有人用了堵大门这种最为朴实高效的方法维权。原来就在几个小时以前，这位名叫尤里的司机受不了老板马克的剥削，跳槽去了竞争对手北极熊的公司。这北极熊之前就是在马克手底下干活，受不了资本家的这口恶气，才挖了几个员工出来自己创业。北极熊也是想尽办法要让马克的公司倒闭，直接怂恿尤里去堵门维权。马克也不废话。I have a disgruntled employee who's with a security threat here at my building. 尤里的突然离职导致马克手上的2车紧急短程货物没有司机送，他只能寄希望于 Lisa 送完一趟以后赶紧返程。尤里的突然离职加上这次堵门，很明显就是在报复，这很容易造成马克的订单违约。马克的窘迫局面让北极熊笑得像个200斤的孩子。现在的局面是2个资本家之间的战争，打工人尤里被当成了枪使，结局显而易见。马克一个电话叫来警察，结束了这场闹剧。马克倒是不恨尤里，他觉得员工都有选择自己工作的权利。You know what, you karma's a bitch. You got yours coming to you soon. You watch. 贬低他人并不能抬高自己。大门重新开放 ，Lisa 终于可以上路。她要前往终点血脉镇的卸货点，带上1车返程货回温尼伯。对于司机来说，直接有预定好的返程单意味着一大笔钱，但因为这次堵门事件让 Lisa 的行程十分紧迫。他必须在下午6点工地下班以前送达这批货物。然而临近终点，通往工地的路居然临时封闭。这里的小路全都是冻土，冻土路况不断融化，然后结冰，就会形成连续起伏的小山丘。一旦隆起过高，会导致卡车无法通行。交管部门就会通过爆破让道路恢复畅通。这次封路浪费了 Lisa 不少时间，不过还算幸运，她在下班以前装上了返程的货物。这种无缝连接的往返订单简直和捡钱一样轻松。Lisa 顺风顺水抢钱的时候，亚历克斯也在800公里以外无缝接到了一个临时的紧急订单。这车建筑材料必须在第2天天亮以前送达沙马塔瓦社区的工地。年纪太大，连续长途让他有些疲惫。他边开车边学狼叫缓解疲劳，没注意到后面的警车鸣笛。在加拿大遇到警车检查，必须立马停车配合。亚历克斯因为停车太慢被警察警告，同时还领到了1张罚单。他在一个限速70的桥上超速，这张罚单直接影响了亚历克斯一整天的心情。时间很快来到深夜，此刻距离沙马塔瓦社区还有140公里。不出意外的到了出意外的环节，卡车的发动机故障灯亮了。现在外面由于气温过低，空气中已经开始弥漫起一层冰雾。亚历克斯被迫停车检查发动机，下车查看一番，却发现并没有什么异常。当他重新上车准备忽视这个故障灯继续赶路的时候，中控台发出了刺鼻的烧焦味，紧接着卡车里似乎有个妖怪即将要解除封印，整个驾驶室浓烟四起。不一会儿尘埃落定，亚历克斯拆开中控台，发现原来一个模块发生了短路，发热以后融化了一根压缩空气管，空气管泄漏以后又为短路的模块降温，平息了这次意外，一次完美的闭环。很幸运，人和卡车都没有大碍，卡车还能再开，但亚历克斯已经被吓得不轻，这样的状况他已经不敢连夜赶路。转过天来，亚历克斯检查卡车，发现功能似乎一切正常。虽然卡车出了一点意外，亚历克斯凭借连环订单收入不菲。然而，并不是每个人都会运气好。技术最好的达雷尔这个赛季一直在为团队开荒，干着最累的活，却极少有回程单。终于在又一次630英里订单放空回家以后，达雷尔爆发了。去之前，马克就承诺了他这次有回程单，结果显而易见，放空回到温尼伯，达雷尔的卡车又发生了故障。因为长期承担救援和重负载任务，这台150万英里的老卡车早就不堪重负，车轴断裂。维修工并没打算立马更换，一句明天再来拿车就想把他打发走。达雷尔本来就被老板画的大饼喂了一肚子气，没地方撒。两人随即展开以字母 F 为开头，双方父母为半径的亲切问候。说到激动处，修理工还不忘给达雷尔老铁送来一个火箭。打工人之间的切磋很快便适可而止，接下来就轮到了和老板真正兑现的环节。达雷尔开口就表示自己1个多月一直开着拖车在搞救援，干最累的活还没有回程单。马克当即表示这里的回程单属于额外收入，有没有完全靠运气。达雷尔刚刚离婚，需要支付孩子的抚养费，他的这一弱点也是被马克拿捏得死死的。If you don't want to work here and you're pissed off, you can go. That's fine. 见达雷尔表情开始尴尬，马克立马话锋一 I've 转 got some big loads for you, so you got to tell me, are you in or are you out? Keep me busy and I'm in. I'll keep you Keep me busy. busy. Don't make me sit. Don't make me wait. I'll keep you busy. I am in. 两人达成协议以后，达雷尔立马就来火了。
公司一台卡车困在了路中间，现在达雷尔的卡车还在维修。马克正好叫上他去救援。卡车横在路中间堵住了2条车道，如果不能尽快把车挪开，他们可能会面临罚款。救援的车辆是一台后双轮的福特 F150，这种皮卡即使拖拽30几吨的挂车，也能表现出强大的动力，属于北美十分实用的工具车。达雷尔以其娴熟的救援技术赢得了马克的认可，更重要的是为他赚到了一笔加班费。马克凭借强大的 PUA 能力，把达雷尔整得服服帖帖。另一边的北极熊就没这么圆滑了，他对手底下的员工阿特没几句好话。平心而论，阿特的技术是差了一点，但北极熊给他配的卡车也的确是问题不断。本来就没赚到几个钱，谁受得了这个气？阿特当即一张辞职报告甩在老板脸上，来到了马克的阵营。北极熊其实早就想辞退阿特，在他看来，阿特就是个祸害，去了马克那边更好。现在两边都有员工对老板不满跳槽，重新调配了员工以后，2个公司的竞争也会越来越激烈。作为团队主力的达雷尔，接下来要去执行更危险的救援任务。